家常番鸭汤还能煮出哪种新味道？教你一招清香爽口，超好喝。喜欢的朋友点赞加个关注呗。家常美食新做法持续分享中。食材全家福：1000克用面粉搓揉洗净后的鸭肉，35克干百合，20克生姜片，10克鲜葱花，10克鲜枸杞。首先往10毫升热油锅中放入生姜片，开中火翻炒30秒出香后，放入鸭肉。继续翻炒30秒，至鸭肉飘香后，放入百合和800毫升清水，搅拌均匀后，关盖开中小火焖煮1小时，至鸭肉软烂入味。开盖后开始调味，1克盐加1克鸡精，加葱花，加枸杞。开中小火快速搅拌30秒，至味道均匀后，就可以出锅装碗了。这么做的百合番鸭汤不仅步骤非常简单，而且可以喝出药膳汤般的口感。这期的分享就到这了，家人们下期见。再来个关注也不错。